5月初8，在这个良辰吉日，感谢大家在百忙之中见证我们的幸福，欢迎大家的到来。今天想要亲自和父母道一声感谢，也想亲自和亲朋说一声欢迎，所以我们选择自己来主持，也为订婚增添一份美好的回忆。成就一双儿女事，了却两家父母心。感谢我们的父母给予我们生命，抚养我们长大。我想此时此刻双方的父母肯定有很多话要说，下面有请双方父母上台并发言致辞。大家掌声欢迎。我作为家长是百分之百的赞成和支持，希望你们在以后的人生道路上能够互相理解和包容，同一同舟，钟爱一生。最后感谢各位亲戚的见证和祝福，谢谢大家。各位亲朋好友，中午好！大家能在百忙之中来参加我女儿和女婿的订婚仪式，我代表我们全家对大家的到来表示衷心的感谢，谢谢大家。此时此刻，我想我的亲家们和我们的亲戚是一样，是既高兴又激动，高兴的是又多了一个爱自己宝贝的人。激动的是我们又多了一个宝贝。今天是个喜庆的日子，相信有在座的各位亲朋好友的见证，两个年轻人将会在今后的生活中更会恩恩爱爱，相知相伴，互帮互助，共同创造幸福美好的未来。最后祝各位亲朋好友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祝大家时好和好，谢谢大家。感谢父母的祝福，我们将携手迈向人生新的阶段，共同成长，共度余生。3、2、1，喜今日家里出尘，良缘遂立，诗入官居，雅歌临止，瑞也五世齐昌，祥开二难之患，同心同德，一世一家，相敬如宾，永携鱼水之欢，互助精神，共蒙鸳鸯之事。此阵王志忠、牛锦。好的，
银饰碗通约定。请在座的各位来宾把酒倒满，让我们共同举杯，干了这杯幸福酒。干杯！干杯！感谢大家的光临与见证。最后祝大家万事如意，身体健康，吃好喝好。他将是你的新郎，从今以后他就是你一生的伴，他的一切都将和你紧密相关，福和祸都要同当。他将是你的新娘，那是别人用心托付在你手上，你要用你一生加倍照顾对待，苦或喜都要同享，一定是特别的缘分，才可以一路走来变成了一家人。他多爱你几分，你多还他几分，找幸福的可能，从此不再是一个人，要处处时时想着念的都是我们，你付出了几分，爱就圆满了几分。的缘分，才可以一路走来变成了一家人。他多爱你几分，你多还他几分，找幸福的可能，从此不再是一个人，要处处时时想着念的都是我们，你付出了几分，爱就圆满了几分。他将是你的新郎，从今以后他就是你身的伴，他的一切都将和你紧密相关，福和祸都要同当。他将是你的新娘，那是别人用心托付在你手上，你要用你一生加倍照顾对待，苦或喜都要同享，一定是特别的缘分，才可以一路走来变成了一家人。他多爱你几分，你多还他几分，找幸福的可能，从此不再是一个人，要处处时时想着念的都是我们，你付出了几分，爱就圆满了几分，一定是特别的缘分，才可以一路走来变成了一家人。他多爱你几分，你多还他几分，找幸福的可能，从此不再是一个人，要处处时时想着念的都是我们，你付出了几分，爱就圆满了几分，一定是特别的缘分，才可以一路走来
成了一家人，他多爱你几分，你多还他几分，找幸福的可能，从此不再是一个人。要处处时时想着念的都是我们，你付出了几分，爱就圆满了几分，你付出了几分，爱就圆满了几分。